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让我们一同来默想神的话。请我们的小诗班带领我们一同来赞美我们的神。今日我们要来攻读的神的话是在约书亚记四章，总共有三处神的话，特别是在约书亚记四章一到三节、十一节到十三节和十九节到二十四节，在旧约圣经266页，由我来读给大家听。约书亚记四章一节，国民竟都过了约旦河，耶和华就对约书亚说，你从民中要拣选12人，每支派一人，吩咐他们说，你们从这里，从约旦河中祭司脚站定的地方取12块石头带过去，放在你们今夜要住宿的地方。11节到13节，众百姓竟都过了河，耶和华的约柜和祭司就在百姓面前过去。流便人、加德人、马拿西半支派的人都照摩西所吩咐他们的，带着兵器在以色列人前头过去，约有4万人都准备打仗，在耶和华面前过去，到耶利哥的平原等候上阵。19节到24节，正月初十，百姓从约旦河里上来，就在基甲，在耶利哥的东边安营。他们从约旦河中取来的那12块石头，约书亚就立在基甲，对以色列人说，日后你们的子孙问他们的父亲说，这些石头是什么意思，你们就告诉他们说，以色列人曾走干地过这约旦河，因为耶和华你们的神在你们前面使约旦河的水干了，跟着你们过来，就如耶和华你们的神从前在我们面前使红海干了，再等着我们过来一样。24节，
要使地上万民都知道耶和华的手大有能力，也要使你们永远敬畏耶和华你们的神。愿神的话成为我们永远的帮助。信息，今日的信息题目是历时为祭，历时为祭。恭请刘胜弟兄传讲神的话。各位主内长辈、弟兄姐妹平安。平安。从三个月前，我们从旧堂搬出来，然后在祷告中就有一个意念在自己的心里面，就是说我们现在正在经历一个出旷野进迦南的一个过程。那在今天所读的圣经里面，以色列人他们在他们的历史当中非常重要的两件事情，一个就是过红海，另外一个就是过约旦河的神迹。在过红海的过程里面，他们当时非常的神非常的祝福他们，用了十个神迹把他们带离了埃及，进入了旷野里面。那理所当然，他们应该相信神既然能够带领他们出埃及，神也能够带领他们进到所应许的迦南美地。在他们所派遣的这十二个探子进到迦南地去探寻，40天之后回来，再回来之后，他们的回报有十个探子说：“我们觉得我们在他们的眼中就像蚱蜢一样，我们没有办法得到那个地方。”那只有两个人，就是约书亚跟加勒，他向他们回报说：“我们足能得胜，我们足能得胜。”但是这十个其他的十个探子的声音就胜过了他们，所以他们就在旷野里面流浪了40年。在经过了40年，这一代都过去了之后，新的一代由约书亚带领，即将他们又要从约旦河要进到迦南地去了。这个时候约书亚他也派了两个探子前去迦南先探寻。这两个探子进到了一个妓女喇合的家里面，这个喇合看到他们就跟他们讲说：“你们的神在40年前我们都已经听说你们的神是怎么样带领你们的，他是你们的神是上天下地的神，你们的神大有能力，他当时如何带领你们出了红海，他当时让我们的心，虽然我们远在迦南，那可是我们的心都已经消化了，而且我们在座的人没有人有胆气去跟你们征战，因为我们都看到了您神的作为，我们知道神已经要把这个地交到您的手中。可是相对的，我们看到这十个探子给他们的回应是说：我们看自己像蚱蜢一样，我们不能够得那地。这个是一个完全不同的看见，是一个完全的不同的看见。也就是说，当我们的心里面对于神的神迹，心里面存着疑问的时候，
我们对神的神迹没有办法完全相信的时候，其实神在这样的一个事情上面，他也没有办法做工在我们的身上，他也没有办法真的把他的工做在我们的身上。所以说，当这些以色列人他们再一次的有机会，这新的一代他们有机会再一次的去进迦南机会的时候，他们的心就被坚定了。因为虽然他们都已经忘记了，虽然他们都已经忘记他们当时曾经神是怎样带领他们的，可是这个外邦人的这个拉合，他居然跟他们讲说，40年前我们都已经心都消化了，而且我们在40年前就知道神要把迦南地交在你的手里，有一些神坐在我们身上的神迹，随着时间久了，我们会忘记，我们会忘记当时神是如何坐在我们身上的恩典。可是，在我们周遭的人，他们都没有忘记，在我们周遭的人，他们都在看，他们看到的是神当时在你的身上如何实现了这个神迹，他们要看经过了这些年日之后，神还要成就怎样的神迹在我们的身上。所以一个神迹的意义，一个神迹最大的意义是要使万民都知道神的大能，是要使万民都知道神的大能，而且这个神的大能是不会被忘记的，是不会被忘记的。但是我们更重要的是，我们要有信心来接纳，我们要有信心来接受神所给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神迹。一个神迹最重要的一个过程里面，就是让神的儿女要能够懂得敬畏神，要能够懂得敬畏神。我们知道说，我们看到在新约时代里面，耶稣行了非常多的神迹，可是这些法利赛人、这些文士，他们还要求说，你若是能够再多行一个神迹给我们看，我们就满足了。在马太福音里面，你会发觉不断的他们一直在求耶稣，你再行一个神迹给我们看，你再行一个神迹给我们看。虽然他们都经历了在食物上面的供给，他们也得到了饱足，他们也看到了耶稣曾经使死人复活，他们也曾经看到耶稣行的许多许多的神迹，可是他们终究不信。他们跟耶稣讲说，你若是再行一个神迹给我看，我就满足了。我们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当中，在我们每一天的经历里面，我们是不是也是一样，一直跟神讲说，你若是再行一个神迹给我，我就信。你若是再行一个神迹在我身上，我就相信你。是我们不晓得，我们不晓得神其实早就把这个神迹行在我们的身上。那这个神迹行在我们身上，是要我们懂得去敬畏神，是要我们懂得去敬畏神，而不是不断的去试探神。那这些神迹的形成，大概有几个因素，我想可以跟大家来分享。一个神迹的形成来讲，不外乎是先有神的话，神的话一定在神迹的形成之前。我们可以从今天读的经文里面也可以看到，耶和华神对约书亚说，吩咐约书亚说，然后约书亚就照着去办。他这个过程都是一样，都是先有神的话，神的话必然是在神迹的前面。换一个角度讲，也就是说，我们经常的向神来求神迹，可是我们要请问，我们的动机到底怎么正确？我们的动机到底是不是合神的心意？那你要察觉是不是合神的心意，
那你就要知道说，神在这件事情上面，神说什么样的话，神的话都记载在圣经里面。那我们要经常的查考神的话，经常的从神那边得到神的教导跟应许，那我们就知道怎样去向神求，我们就知道怎样去向神求。所以说神迹的一个形成非常的重要，是神的话必然在前面。神迹的形成的第二件事情，就是它一定是带着，它一定是神的主权，神的主权必然在这个神迹当中得到彰显。我们其实从很多耶稣所行的神迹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说，耶稣有的时候只是说你回去你的仆人就好了，或者是耶稣有时候讲说，哎，你到那个希罗亚池里面去洗一洗你就好了。这些神迹经常都是只是一句话。那我们可以看到在旧约里面，这个亚兰王的将军乃曼将军，他是一个将军呢，可是今天这个神迹要形成在他身上，他会感觉到说，哎呀，假如说今天这个神人哦，这个手在我的身上哦，在我伤口的地方摇一摇啊，或者是在我身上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啊，可能我就会相信我的大麻风就会被得医治。可是没有哎，神人只是跟他讲说，你去在约旦河里面洗一洗，他很难相信。他很感谢神，这个时候他有一个这个女仆，就这样跟他讲说，假如神人叫你做一件很难的事情，你会不会去做？啊，你可能会去做，那今天这样一个简单的事情，你为什么不试试看呢？今天我们可能也会觉得说，在我们的身上，神要做一个神迹在我们身上的时候，可能我要每天都要勤读圣经，每天我都要去这个要非常非常的敬虔啊，每天神要求我这个可能要奉献多一点，或者是说我今天可能要带领100个人信耶稣之后，那个神迹才会在我身上来实现。这个不是交换，不是交换条件。我们知道神迹的形成是神的主权的彰显，是神的主权彰显。那更重要的是人的完全顺服，是人完全的顺服在神的主权情况之下。我们对于神的话，我们是不是完全的顺服？神怎么说，我们就怎么做。假如神怎么说，你就怎么做，这个神迹在你的身上，今天仍然有功效，今天仍然有功效。第三个，我们要讲说，神迹其实是为了彰显神的怜悯。神迹其实是为了彰显神的怜悯。我们看看哦，在这个五饼二鱼的神迹里面哦，当耶稣看到了这个5000多个人聚集在一起的时候，耶稣的心就产生了怜悯，他就怜悯这些人。我自己曾经试问自己，当我看到5000个人聚集的时候，我的心态是什么？烦死了，累死了。回顾我这个小时候，在圣诞节的时候，每次的这个圣诞节聚会，都有很多很多的人来。那个时候，我们的教堂左右两侧都是玻璃窗。这些人就爬到玻璃窗上面去，挤满了门，然后椅子前面的人看不到，又站起来。我的心态说：“哎，你怎么不守规矩啊？你怎么这么烦呐？你走了之后，我还要重新整理，我还要去打扫，我还要去重新排椅子，烦死了。”可是耶稣的心态是，耶稣对这些人就产生了怜悯的心，耶稣就怜悯这些人。耶稣不但是供应给他们属灵的供应，耶稣也给他们在肉身上面给他们得到满足。耶稣在他们肉体上面也给他们得到满足。那我们其次，我们要来看这一次这个
过河的神迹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教导，在刚才我们读的经文里面，这些人他们在过河的过程里面，其中有两个半的支派，刚才我们在读经的时候有读到，就是流便支派、加德支派，还有半个马拉西支派。这两个半支派，因为当时神非常的祝福他们，他们在旷野的过程里面，神也把另外的两块地赐给了以色列人，就是就是亚摩利王西宏跟巴山王二的这两块地也赐给了这个以色列人。那这两个半支派他们觉得说，那其实这两块地也非常好啊，那我为什么要过到约旦河去？我觉得我们在这边就很满足了。那在我们刚才读的经文里面告诉我们说，这两个半支派他们在这一次的过约旦河的征战里面，他们派了大约40,000的勇士带着兵器，首先他们在耶和华的面前过去，他们在以色列人的面前过去，也就是说他们在这一次的整个征战里面他们都全程的参与，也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征战不是只有这个九个半支派，因为那个地是你们要将来得的地方，你们去就好，我们两个半支派留在这个约旦河东，我们已经有我们要的这个产业了。没有，他们这两个半支派也与他们一同的征战。但是这边我想跟大家额外的分享两个教导，一个就是说，虽然神在约旦河以东的这块地，他们向神要求留在约旦河以东，那神也同意了，但是神允许并不等于神的祝福。有一些时候我们做一些事情会觉得，我做这个事情神也没有拦阻我啊，神也没有说不可以啊，那我就去做了，但是我们没有去寻求，我们没有去寻求神，因为神允许、神容许并不代表是神的祝福。假如我们再回过头去看西西家王，当时快要死了，他就跟神求：“哎呀，你不要让我死啊！你让我多活几年呐、啊。”结果呢，他的祈求神也允许，神也允许，所以神让他多活了15年的时间。那在他多活了这15年里面，他就生了一个儿子，叫马拉西。那这个马拉西就是后来带给这个整个以色列败亡的一个重要的一个人。那假如说他当时没有这15年，可能以色列的命运也不是这样。同样的，就是说，当这两个半支派他们要求留在约旦河东的时候，神也允许，但是我们往往也因为我们手边有一个东西，它是赐好的，但是因为你已经有了这个赐好的，你
你就没有去得到那个善好。这边跟大家特别分享一件事情，就是说经常在示好的一些事情是让你得到善好福分的最大满足。在以色列人过河的过程里面，耶稣讲就教导他们说，你们要过到约旦河的东中间，在约柜立定的地方，每个支派派一个人扛一个石头过河，然后把这些石头立在你们今晚要搭帐篷的地方，要住宿的地方。那这十二支派，每一个支派都照做了。他们没有说我这九个半支派，因为这个产业是我的，我就是放了九个半石头，另外两个半石头放在约旦河东，没有，他们就全部照做。有的时候我们会感觉说，在教会里面，我们的人非常的多啊，今天要侍奉要做事，多我一个人不算多，少我一个人也不算少，你觉得没关系吧，反正没关系哦。那这边告诉我们说有关系，有关系，感谢神哦，在三一堂里面哦，这个祷告会的人数是我们一直都向神献上感恩的。那前几天这个慧珍跟我分享，他说祷告会的人数就代表人喜爱耶稣的程度啊，会长他们。那或许有时候我不会觉得说我们不喜欢数点人数，因为在大卫数点他的人数的时候被神来责罚。那假如说今天你的动机是我想数点人数，觉得我不用靠神，然后我只要靠着我的这些兵强马壮，靠着我的这些人多势众，我就足以得胜的话，神会责罚。但是在大卫他在点数这个利未人的时候，大卫点数利未人的时候，神没有责罚他，而且神赞许他。他在点数这个利未人的时候，神非常的赞许他。所以很感谢神哦，这个三一堂每一次的这个诗班哦，都非常非常的这个强壮哦。不论是在婚礼上、在丧礼上，或在一些的场合里面，我们都能够为主去征战得胜哦。那也就是看到说，神他要在我们三一堂里面做的工作里面，就是每一个弟兄姊妹都热切的参与，我们都把这边当作是我们的家。虽然这个我们参加的这个丧礼，可能这个人我们根本就不认识，也没有交情，但是我们今天去参加这个诗班是为主征战，我们不是在跟他瓦钢琴套交情，我们是在为主征战，我们在世人的面前要做见证，要做见证。那这边跟大家在分享的第三点，就是说这个历史为记，历史为记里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告诉我们说，这个是一个信仰的传承，这个是一个信仰的传承。在我们的周遭里面呢，其实上个月，9月28号，我们到比斯大来。那在聚会开始前，这个驻传道跟这个星光执事就告诉我们说，这个讲桌跟这个圣餐桌，他当时从玉翠山庄的一个历史。那慧珍也很好奇，他就去看下边，啊，这个讲桌跟这个圣餐桌下面真的是层层叠叠啊，是叠上来的。也就是说，当时可能不是这么大，但是因为随着我们的这个聚会的环境，然后我们把它再加大，这个是教会的一些基石，是让我们可以纪念的一些基石。同样的，在我们的教会里面有很多的长辈，有很多的弟兄姊妹，当我们看到他的时候，我们就看到神在他身上的一些神迹，神在他身上所做的一些事情，
我们就看到他，我们就想起神曾经在三一堂做过的一些事情。那这个历史危机的过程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教导，就是刚才大家在读的这个经文里面说，当你的这些儿女，当你的儿女问起你的父亲说，啊，这些石头是干什么用的？为什么有这些石头啊？那你就要跟他讲，我们的神当时是如何的带领我们出红海，如何的过约旦河，如何的带领我们得到迦南的这一块丰盛之地。这个是一个美好的见证，这个是一个信仰的传承。我们的儿女对我们来讲，我要讲说信仰哦，信仰是不能够遗传的，信仰是不能够遗传的，那必须要透过这些内心真正的敬虔，内心真正的敬虔。也就是说，我记得我们小时候，不能讲我们小时候，我们的儿子小的时候，那妈妈都会把他们，就是星期天就会把他们送到主日学去，然后都会给他们钱说，哎，你们就要奉献。那但是这个过程里面就是非常非常多的一些形式上的教导，也就是他们知道说星期天我就是要去聚会，然后去聚会的时候我要去听故事，我要去背圣经背经节，然后我要去奉献。他知道每个星期一天都要做这个事情，可是他们的内心没有真正的敬虔。
你知道，神必然为我们行大事，神必然在我们当中为我们行大事。同样的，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家里面，每一个人的你上班的地方，你的学校，你的办公室，都要有一些的记号，有一些神的记号，让你不断的去想起神在你身上的神迹。我们教会非常喜欢在车子上面挂十字架，那我们知道我们有很多的姐妹也很喜欢在脖子上戴十字架。那有一些的教会会在车子后边贴那个鱼的标签，或者是贴主赐平安，这一些的记号都是不断的在提醒我们说，我们必须要非常的战兢在我们所做的每一件事情上面，因为有很多的人都在看，他们要看神在你身上所做的一些事，那也不断的提醒我们说，神今天与我们同在，我们今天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荣耀主你而做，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非常的谨慎战兢，非常的有能力，非常的有平安，因为神与我们同在。在新约的时代，新约的时代，事实上来讲，我们现在没有像旧约一样去立一些石头当作记号，但是在新约时代，我们透过福音在我们身上所成就的神迹，我们透过圣灵在我们身上的重生，我们透过神每天在我们生活里面赐给我们的平安，我们都不断地要去经历神的同在，不断地去纪念神在我们身上所做的一件事情。在新约时代，圣经教导我们说，我们可以在每一个圣餐主日的时候去纪念，在每次圣餐主日的时候，牧师都会去读哥林多前书第十一章，说当日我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领受的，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拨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为的是纪念我。也就是说，在我们的生命的过程里面，你要不断的去回到那一个你得救的那个起初的爱心，你起初是如何跟神立约的，你起初神是如何去感动你，你要去回到那个起初的爱心，你才不会忘记，不然时间久了你可能会忘掉。那所以说，主耶稣设定这个圣餐是让我们不忘记，让我们能够不单是只有思念地上的事，我们也能够去思念上面的事，然后透过了这个圣餐，在饭后他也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所以说我们在主里面既然同领主的饼主的杯，因为这个是同一张饼同一个杯，都是主的身体主的血为我们舍，所以说我们在主里面，在主耶稣的这一个磐石上面，这个基石上面，我们应该要更加的合而为一，更加的合一，更加的彼此相爱。最后我想跟大家再分享，在彼得前书第三章十五节这边，他这边有教导我们说，他说我直接读给大家听哦，彼得前书第三章十五节，他说有人问你哦，心中盼望的缘由，当有人问你心中盼望的缘由，你就要常做准备，常做准备，以温柔敬虔的心回答个人。也就是说，
你做好了传福音的准备工作没有？当你周遭的这些人，他们向你来问，你车上的那个十字架是什么意思？你戴在脖子上的这个十字架是不是有特别的意思的时候，你要能够很清楚的把耶稣在你身上的恩典，在你身上所做成的神迹来向这些人来介绍。那更重要的是，当我们回到家里面的时候，我们也求神来祝福我们，也来保守我们，一代又一代都能够在世界上面不断的得胜，也能够祝福我们能够在这个一代又一代能够有好的传承，这个信仰的传承能够直到这个世界的末了。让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感谢你，每一次的历史危机都见证了神在我们生命当中不变的能力跟作为。感谢天父，神的作为，神的拯救，神的医治，神的释放，神的供应，神的保护，神的引领，神的安慰，神的爱护，让我们每一天切切的切慕神奇妙的作为在我们身上。天父，每一次的历史危机都提醒我们要过圣洁的生活，叫我们在言语、思想、道德、行为上面，还有我们每一个人的操守，都能够让仇敌羞愧，让神得到最大的荣耀，叫我们在生活上面都能够由神来掌权。感谢主，每一次的历史危机也都激励我们，让我们在主里面更多的体贴神的心意，是要叫万人得救，不愿一人沉沦。我们求神在我们的生命中彰显你的神迹大能，叫更多的人被吸引来归入耶稣，成为神的子民。感谢神，每一次的历史危机都见证了神在我们身上的神迹，因着这样子的恩典，我们能够有勇敢突破生命的僵局，成为众人的见证跟祝福的出口。我们也愿意回应神的呼召，做好生命的榜样跟见证，得着新生命的秘诀跟荣耀。感谢神，求你让我们真的能够得着敬虔的后裔。不论是在血缘上的后裔，在属灵上的后裔，都求神让我们能够有好的传承，也求耶稣能够为我们成就他奇妙的神迹。求神因为今天在三一堂所行的大事，能够带领我们出旷野进迦南，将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